经常杀人的朋友都知道，凶手不是本地人就是外地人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大案精选，破解犯罪心理，洞察人性善恶，欢迎点赞收藏。听说能走桃花运，俊宏最近的成绩进步很大呀。刘艳听到邻居这么说，脸上却挤不出笑容。儿子房间里的灯总是亮到很晚，书包里时常出现不明来历的礼物，衣服上还带着陌生的香水味。妈，我晚上要补课。少年的声音透着不易察觉的颤抖。好啊，跟哪位老师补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，才传来一声机不可闻的抽泣。2006年的贵州，一个看似平常的补课故事正在走向无法挽回的深渊。01，刘艳站在菜市场里，望着手机屏幕上儿子的信息发呆。妈，我今晚要补课，您不用等我吃饭。这样的消息他已经看得麻木了。刘姐，发什么呆呢？隔壁摊位的王婶喊他，你家俊宏现在可争气了，天天补课学习，不像我家那小子，整天就知道打游戏。刘艳勉强笑了笑，是啊，就是不知道跟谁补课。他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王婶打断了。还能跟谁呀？就是他们班那个石老师呗，长得可水灵了。我前2天还看见他送俊宏回家呢，那态度比亲妈还亲。王婶的话像一根刺，狠狠地扎进刘艳的心里。自从老公去世后，她把全部的爱都给了儿子。可最近，她越来越看不懂这个15岁的少年了。回家的路上，刘艳回想着最近发生的种种异常。上个月，她在儿子书包里发现了一个精致的钢笔。这钢笔看着不便宜啊，哪来的？她问道。是黄磊送的，他家条件好。黄俊宏支支吾吾的解释。同学送这么贵重的礼物，合适吗？妈，您别多想，就是普通的同学之间互相帮助。黄俊宏说完就匆匆躲进了房间。那天晚上，刘艳做了个可怕的梦。梦里，儿子站在悬崖边上，冲他露出一个凄惨的笑容，然后纵身跳了下去。他惊醒时，发现自己的枕头已经被泪水打湿。第二天一早，他特意去学校找石颖谈话。石老师，我想问问俊宏最近的学习情况。刘艳小心翼翼的措辞。阿姨您放心。石颖露出职业化的微笑。俊宏很用功，我们经常1对1辅导到很晚。您知道的，现在竞争这么激烈，多花点时间是值得的。那个补课都在学校吗？基本上是的。有时候会到我家那里，环境更安静一些。石颖说的理所当然。刘艳张了张嘴，却不知道该说什么。石颖看上去是个很专业的老师，可为什么他总觉得哪里不对劲？02，直到那个噩梦般的傍晚来临。刘艳提前下班时，天空阴沉的厉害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令人窒息的潮湿。踏进小区大门的那一刻，一阵凉风刮过他的脸颊，带来一丝不祥的预感。刘艳，等等，李阿姨从楼道里疾步走出来，脸上写满焦虑，正想找你聊聊呢。李姐，怎么了？刘艳注意到李阿姨反常的表情。李阿姨四下张望了一下，压低声音说，你最近有注意你家俊宏的情况吗？我看他这段时间不太对劲。刘艳的心咯噔一下，具体怎么不对劲？今天下午我去倒垃圾的时候，看见他和一个男生进了你家。李阿姨神神秘秘地说，那男生长得挺秀气的，不过他欲言又止。不过什么？刘艳追问道，手不自觉地攥紧了提包带。不过看起来不像好学生，穿着打扮很特别，而且李阿姨凑近了些，看着不像正常人。刘艳只觉得一阵晕眩。什么时候的事？下午4点多吧。李阿姨回忆道。对了，最奇怪的是，没过多久，还来了个年轻女人，穿的可时髦了，高跟鞋踩得咯噔咯噔响。是不是？刘艳的声音有些发抖。是不是石老师？好像是，不过她穿着打扮跟在学校完全不一样，浓妆艳抹的，要不是听见俊宏叫她老师，我都认不出来。不等李阿姨说完，刘艳已经转身冲向楼梯。终于到了自家门前，刘艳强迫自己平静下来。
就在这时，房间里传来的声音让他浑身的血液都凝固了。03，不要，是儿子的声音，带着哭腔和绝望。刘晏觉得自己的心脏快要爆炸了，他浑身发抖，手指几次都没能准确地插入钥匙孔。终于，钥匙转动的声音在寂静的楼道里显得格外刺耳。他推开门，客厅里一片昏暗，茶几上放着几个没收拾的饮料瓶，沙发上随意丢着一件校服外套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若有若无的香水味。刘晏认得这个味道，是他在儿子衣服上闻到过的。儿子房间的门虚掩着，从门缝里透出的光线在地板上投下一道细长的光带。他蹑手蹑脚地走过去，心跳声大的仿佛整栋楼都能听见。透过缝隙看到门内的场景后，他的世界瞬间崩塌了。石影坐在床边，深红色的指甲轻轻抚摸着相机的屏幕，嘴角挂着胜利者的微笑。黄磊倚在墙边，手里把玩着一个 U 盘，眼神阴鸷。而他的宝贝儿子黄俊宏正蜷缩在角落里，脸上挂着绝望的泪痕。你看这张拍得多好！石影的声音充满诱惑，要不要再来一张？黄老师最喜欢你这个表情了。不要，求求你们！黄俊宏颤抖着说，已经够了，够！黄磊冷笑一声，从口袋里掏出手机，你知道这些照片能卖多少钱吗？那些老板最喜欢你这种乖小孩了。床上散落的照片像一把把尖刀，刺痛着刘晏的眼睛。教室里的，补课室的，石影家里的，每一张都记录着他儿子被伤害的痕迹。你们还留着底片？黄俊宏的声音里带着惊恐，不是说都删掉了吗？傻孩子！石影站起身，踩着高跟鞋走到黄俊宏面前，修长的手指抬起他的下巴，这可是我们的保险，怎么能删掉呢？04，畜生！刘晏再也控制不住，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怒吼，冲进房间。石影显然没料到刘晏会突然出现，相机从手中滑落。黄磊反应迅速，一个箭步上前，想抢走地上的照片。阿姨，您别误会。石影迅速收敛起轻佻的表情，换上了平日里那副温柔的面孔。这只是一场误会。误会！刘晏的声音嘶哑的不成人声。你们这些畜生，为什么要害我的儿子？妈！黄俊宏扑过来，抱住他的腿。对不起，我不敢告诉你，放开他！黄磊突然暴起，一把推开黄俊宏，你知道后果的，要是敢说出去。刘晏看着儿子摔在地上的样子，15年来的母爱在这一刻化作滔天的恨意。他像一头发狂的母狮，冲向厨房，抓起了案板上的菜刀。你敢动我儿子？刘晏的眼睛里布满血丝。黄磊从裤兜里掏出一把小刀，你最好冷静点，不然这些照片明天就会出现在全校的公告栏里。照片！刘晏发出一声凄厉的笑，我的儿子都被你们毁了，我还在乎什么照片？他挥动菜刀扑向黄磊。黄磊想要躲闪，但还是被划中了手臂，他惨叫着后退，手中的小刀掉在了地上。贱人！石影尖叫着想逃，却被刘晏扑倒在地。为什么要害我儿子？刘晏骑在石影身上，泪水和汗水模糊了他的视线，他才15岁呀！你们这些畜生！妈！不要！黄俊宏的哭喊声从背后传来，菜刀高高举起，在月光下闪着寒光。我恨你们！刘晏的泪水滴在石影脸上，菜刀重重落下，鲜血溅在墙上，如同绽放的黑色蔷薇。一切都结束了。05，刘晏手中的菜刀滴着血，怔怔地望着面前的狼藉。墙上、地上、床上，到处都是刺目的红色。黄俊宏瘫坐在角落里，眼神空洞。石影躺在血泊中，瞪大的眼睛里还带着不可思议的表情。黄磊捂着手臂，疼痛让他狰狞的面具终于撕裂，露出了懦弱的本质。远处传来了警笛声，但刘晏已经感觉不到任何声音。他只觉得自己像是走在一条漫长的隧道里，周围一片漆黑，唯有儿子的哭声在耳边回荡。对不起，
妈妈来晚了，他喃喃自语，然后缓缓闭上了眼睛。警笛声划破夜空，楼道里传来急促的脚步声。当警察破门而入时，眼前的场景让所有人都倒吸了一口冷气。满屋子的血腥味扑面而来，石英倒在血泊中，黄磊蜷缩在角落里不住的呻吟，而刘艳呆坐在地上，手中的菜刀还在滴血。黄俊宏跪在地上，浑身发抖。照片散落一地，在闪烁的警灯下泛着诡异的光。刘艳机械地重复着：“对不起，妈妈来晚了，对不起。”一个女警察蹲在刘艳面前，轻声说：“放下刀，好吗？你儿子还需要你。”刘艳这才缓缓转过头，看向黄俊宏。菜刀当啷一声落地。警局里，审讯持续了一整夜。他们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警官问道。黄俊宏低着头，声音颤抖。3个月前，石老师说我数学不好，要给我补课，一开始只是普通的补课。他继续说，后来有一天，他说要带我去他家，那里环境更好。在他家，他给我喝了一杯果汁，审讯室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。黄磊是什么时候出现的？他说是转学生，但其实黄俊宏咬着嘴唇，其实他是石老师的男朋友。他们专门找我这样的学生，调查很快就有了突破性进展。警方在石颖的电脑里发现了大量证据，那些照片和视频记录了他和黄磊的所有罪行。他们专门寻找单亲家庭的孩子，利用补课为幌子，一步步将这些天真的少年拖入深渊。庭审当天，法庭内座无虚席，最终刘艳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。石颖、黄磊被判处有期徒刑25年、22年。